电视，然后你就觉得。哦，有其他人地，你看，可以这样子给我自强号。再见喽！この番組はご覧のスポンサーの提供でお送りします。我们今天要带大家去国家铁道博物馆哦，就在信义区而已。以前的金华城对面，国家铁道博物馆就是以前的台北机场。那国家铁道博物馆目前以全区整备、分区修复、分期开放的原则，正在进行筹备中。所以园区里面还是有部分的建筑是没有开放以及修复的。在空间整备的期间，国家铁道博物馆同步向外推展研究典藏、运转维护、展示教育、公共服务，以达成现代博物馆的社会性、公共性以及永续性的目标。我还记得这个是烟灰港。这是时刻表。想到以前改点，我就要重新买一本新的。学生时代的时候也买了好几本，这一本我比较有印象。长长的吧。圆珠笔速写的。你看那个海报，你看那个照片后面就看到那个海报，留很久了。来都来了，是的。等一下看到这句话只有红酒可以用是吗？对，好凉哦。但我不知道这盖起来长这样。呀，啤酒。哦 ，OK。就很多之前拆，可能已经有些都拆除了吧。这看起来都是洋房啊。淡水线的那个，现在那个捷运车站就是以前的那个淡水车站。高桥桌之助。锦豪大酒店的。这个是浴场吗？哦。很漂亮。飞楼。是这个形式叫老虎窗吗？好多那个压下去就会爆炸的。你知道这是什么吗？这个叫爱子。有好多螺栓哦。啊，我看到老虎窗了，在那里，你有看到吗？那个就是老虎窗。对，蒸汽管上面连接到澡堂。
这应该很适合放哥吉拉的里面。那如果放个几只？这可以放昭和时期的哥吉拉。自己放的。靠腰。哦，可以哦。火车要开了吗？好漂亮哎！互相伤害啊！是我想要伤害了吗？哦，好凉哦，有点饿，然后食堂便当卖完了，这是很糟糕的事情，知道吗？啊，谢。是有便当啊。有很多这个图案。汤碗，哎，假咸蛋。啊，里面那个大锅子还在哎，它那个火还有用灯呢，你看，哇，这看起来好好哦，有名字哎，要不然会被干走。来看人家怎么煮饭，哦，看香菇，这好大的捞勺子哎，哦。这好好笑，你看。3D。爸爸说那个蛋就是要剪成这样恰恰，我爸，我妈就说这个不是吃油，烤哦，走，好亮。现在几分？这以前洗手台耶，这样就是了吗？它那个这边就没冷气了啦。然后那个天车超大的，安全第一的有没有？它还有个盖子，虽然是整车放下去，它为什么屁股是橘色的？复兴号。对，信号比平快车再高一阶。区间车。有看到火车吗？贩卖部。它那个铁皮都凹凹凸凸的。以前的技术。刚才油箱超大哎，你拿你的手去大概合一下，这油箱真的超大哎。中美合作，你看可以上去了。好多人哦。排队中，但应该蛮快的啦。我第一个很怀念的是这个。自强号的那个饮水机，这应该网络上说不定买得到。小姐，你要吃什么呢？卖便当的，你会哪？芙蓉那时候就会这样啊。小时候跟妈妈他们去芙蓉就真的会卖便当，因为那芙蓉会停，然后他就会听到会卖便当。我记得我爸还是我妈还下去买的。
那个都有花压花哎。我们去吹那个大电风扇走，好大哦，好凉啊，有凉吗？虽然说不是冷风扇啊，但还是蛮凉的，那个风蛮大的。上面是一堆人 ，EMU 400型电联车，大家都在里面吹冷气不出来了。我以前上课对不对？我都拿那个画板把那个阿婆架开，我那个画板就在旁边，然后我就拿那个画板，假如说你是阿婆有没有？然后我就这样架开挡住。公主请上座。那个刚刚进来的那个氛围真的超像我在上课的时候那很吵的，但通常是下课的时候，因为早上大家都在睡觉，因为都要等快车过，例如在树林给什么自强号先过啊，对吧？然后就会像这样，但它门会打开啦，它不会像这样的门是关起来的。哦，是吗？对，门会打开。为什么要打开？他还没有要走啊，但其他人可以上车啊。哦。对啊，你懂啊，他的门还是会打开啦。但他拿那个链子链起来，就代表那个门它坏掉。然后我以前也会趴在那个地方看人家开火车。这个复兴号，那个，没有，这好像自强。自强啊，猫头鹰脸，他说那是猫头鹰脸，然后有眼睛，超热死。人家火车有个蜿蜒的地方，有没有？煤电工厂。所以是从另外的地方进去。这样。最后一个地方啦。哦，好大。那办公室看起来好旧。发电机耶。谢谢。Hello。什么叫凡地水槽呢？浸泡那个绝缘剂用。你看它底盘拿下来就变这样，转向架下面有车轮，转向架，它除尘呢。这是烤炉吧？它是高温烘烤它写这些东西都是被摆在这里展示，还是真的全部都在这？哦，工段就在这啊，就等于是一个组装工厂类似啊，对啊。马达超大，那个都好重，都是重，就是比较粘稠性高的油，润滑油。这座1962年启用的柴电工厂，历经见证台湾铁道产业变迁及发展。柴电工厂过往为维修柴油动力车辆的场域，经过修复再利用工程后，将超过2000坪的柴电工厂展现为展览空间，精选24辆历经考证修复的典藏车辆。呈现柴电工厂的恢宏气势，展示平常难见的柴电机车内部的重要部件，并结合影音、声光、铁道技术图，
为大家带来丰富的感官体验。这活塞哦。哇！哎、会动哎！还要写如何前后。好漂亮哦，很可爱，很可爱哦。确认车，确认轨道巡回作业。按，没有就按绿色。有看它升起来啊？这时候就是充电。哦，它是集电工，然后因为那个路不是会不平嘛，然后线路可能会有一点点误差嘛，所以它就是像电刷一样，它会贴着那个电线去集电。还有写铁路电气化。以前我们到那个花莲啊，对不对？就是我忘记到哪一站，花莲那时候还没有全线电气化，那电车就是只能走到我忘记好像是苏澳过去没多久吧，然后就要在那个地方等油车来拖，要换车头。回送，所以真的日本车这是寝室车厢你有看到？哇，睡觉的哦，是卧铺，对。啊，这就一般的坐铺了。好摇走。它的颜色很漂亮对啊。铁博共有2台 S200型柴电机车，海军蓝的是 S206号，恢复度极高，非常的厉害。还有一台 S212号，稍后会提到哦。哇，练练哦。摇头。厕所哦，火车走动的感觉。这里就有电风扇，你坐。这椅子好舒服哦。超好坐。然后在台北车站下面，对不对？那时候已经地下化了，再把这个打开，然后一直开到万华出去，对不对？然后那个整个车厢都是油烟味，但也没人会说不行啊，我不知道为什么，以前都学生吧，对吧？窗户可以拉遮阳，这样勾住，对。
火车要开动喽，拜拜，再见喽，拜拜。这一台就是 S200 型 S212号柴电机车，车壳依照计划修复后，配合移动萤幕的多媒体展示设计，主题为柴电剧场、柴电机车的运作，结合实体车辆及动画，让观众深入了解 S212柴电机车运行原理。有灯也不错哦，走吧。先这里按，跟超大电风扇所摆埋。